今天挑战吃八桶三鲜意面啊、哦！这个面真的吃上瘾了，太咸太咸的了。它是不辣的啊、哦，但是吃起来特别咸，真的老好吃了。每次吃完这个汤都舍不得扔掉。上次挑战吃六桶，这次吃八桶，看能不能吃完啊！好卷，太好吃了。哎呦我去，主打的就是一个鲜啊，真鲜。